客官，您里面请。一看，客官这风尘仆仆的样子，外地来的吧？啊，是。给您尝尝我们朔州最出名的右玉熏鸡。哦，我还没点菜呢。我们掌柜的说了，但凡外地来的客人呢，就送我们的右玉熏鸡，就当给客人的见面礼。哦，哎，小儿，哎，我问你件事儿啊，这朔州城地处边境，孤悬在外。 本应该是一片荒凉，为何街上如此祥和繁华，而且对街上的乞丐都是如此的关怀备至？客官有所不知，这儿年年打仗，咱老百姓能继续过太平日子，就是因为我们这儿有个了不起的父母官，公孙恒刺史。哎，小二，哎，再给我们烧壶好酒，来俩小菜。好嘞。公孙恒，难怪这点小孩都在模仿他。 看来深得民心了。客官，你慢用啊。哎，小二，哎，你再跟我说说这位公孙刺史吧。哦，咱们朔州公孙刺史，前隋年间就在此地任职。这些年，他把我们这儿整治的城高墙坚，兵强马壮，胡人每每来打，都占不到一点便宜。公孙刺史又奖励田垦，引了无数留人来投。 附近州县就属咱朔州，最兴旺了。我们掌柜的说了，但凡外地来的客人，都送我们的右玉熏鸡，一点熏鸡也值不了几个钱，咱不能丢了公孙刺史的脸面吧？您说对吧？啊，哎，我去忙了，有事您叫我啊。嗯。哎，客官，您里面请啊。啊，魏子马。传说中的护卫官，竟是前隋将领。 我远看到一个人长得很像你，便跟了过来。说明我们师徒二人有缘。饿了？走，师傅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好，我就知道我师傅是我命里的活菩萨，有了你啊，就有了一切。对了，师傅，咱们现在是不是要去投奔地方官，就像幽州那样，对其小以大义？ 让他起兵。幽州乃是我阿爷的心腹之地，守将上心存不轨。这公孙恒乃是前朝旧将，凭什么要帮我呢？这世上已经没有人值得信任了。师傅，那阿豆呢？阿豆值得你信任吗？值得。阿豆，这些时日我好像老成了很多。 不去信任别人的感觉，比被别人骗的感觉更加苦涩。师傅，我怎么听不明白啊？你最好永远不明白。走吧，师傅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吃完之后，我带你去朔州最穷的地方。啊？师傅教你第一堂课，获取情报。哎哎哎！ 你回来了，你受伤了。
说来话长，是儿那小子，如今竟敢直接对你下杀手了。若我死在大唐境内，他完全可以置身事外。换成是我，我也一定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此番着实太冒险了一些，万一被他告到大科汗那里，不会的。 他的性格我了解，他绝对不可能自己告状。承认自己输了的，既然要抢，那么就要承担后果。哎呀，这谁给你包扎的呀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这要换了别人，保不齐就重伤不治了。 笑什么？没什么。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保持距离。大唐娘子包的。特进，图卡舍来了，已经到大营门外了。雄狮的首领来这里做什么？该来的还是来了。 还没通报，哈哈，损，哈哈哈哈哈，还活着呢，我很欣慰啊。眼睛受伤了？有屁就放。哎，不用对我这种态度。 大可汗，让我们雄狮负责此次任务，此次由我雄狮全权负责，所以你们鹰狮所有人的一举一动都要向我汇报。这做事情呢，讲究个有来有往，那你们雄狮的事情，是不是也要向我们鹰狮汇报？没写，<笑>你可以回去了。嗯。 刚才我们说到哪儿了？哦，说到巴鲁说自己可以拉大功了，想参加明年的狩猎，还有格桑想学骑射，他阿娜不同意。也对呀，这女孩学什么骑射呀？回头我去见见他阿娜，就说我同意了。你同意了？哎，行了，我走了，走着瞧。 看来又有人在大可汗耳边吹风了。这土喀舍素来不服你，说是来帮忙的，还不如说是来抢功的。用脚趾头都能想到，是谁在背后出鬼主意。如果吃了一次亏，就退缩了，那也就不是舍尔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刚才说，你同意。